如何一毛不拔让儿子炫草莓？大哥，我这88一颗的草莓，你不到几分钟给我炫完了？我这你信了，大哥，这都是给我炫的，你这样都给我塞牙缝的。一牙缝怎么看呢？那你着急给我买点啊，不要吃这个。他这速度有多少都不够炫呀！要不我给他捏几个，用苏式传点的方式，肯定行。那夹心儿就用诺凡金松露巧克力和草莓酱。苏式传点可是咱们的非遗点心呢，做法就是用开水烫熟糯米粉和淀粉，这样的面团就特别的光滑 Q 弹。那草莓的颜色就用红曲粉和草莓粉来调吧。这个草莓红啊，有点接近喜庆的中国红。草莓籽儿、叶子2个绿，颜色够了。那夹心儿就做2种口味吧，一种用家里现有的草莓酱炒个能抱团的草莓馅儿，比较适合包传点；另一种啊，就把牛爸买的巧克力征用了。